Hello， 大家，我是郭郭文。今天我们来杭州吃这个1食2鸟，帮我们看一下它口味怎么样吧。其实它的价格的话也不便宜的，但是我觉得好吃，你卖这个价格我也还可以。我还是比较喜欢吃这种有烟火气的烧鸟，像我之前在上海吃那个烧鸟叫什么，我就觉得没有烟火气，就是那个搞得很花里胡哨的那个叫什么？鸟泽。对，鸟泽，就搞得挺高端的，卖的比这个还要贵。现在搞太或者都没有了，所以今天我就预约了8点，感觉这样菜品也会多一点。这里的小菜是什么？这叫什么呢？瑶鱼翅，然后蘸这个酱。其实这个是下酒菜了，然后我们上次吃过的，我们觉得很香很香。这个简直是热量炸弹。我问他为什么我们俩点了那么多串烧鸟，还点这个，他说他想吃，所以根本减不了肥。他给我P视频，美颜都不给我开。你视频点这边就一抖掉美颜。然后点了一个烤青花鱼，鱼肯定是他点的，因为我不怎么爱吃鱼。就是这个鱼就是高蛋白的，有骨头，三肉。不错呀。挺嫩的，有汁水。唯一的问题是，我不太会吐骨头，好吃这个青花鱼，外脆里嫩，然后有炭烤的这种焦香味。最重要是肉里面还有汁水。最重要的是它不咸，然后咬到它这个边边，然后焦焦的，然后就会像油脂一样爆开的感觉。这是黄油蜜薯，黄油应该是融化了。我吃这种烧鸟呢，特别喜欢点这种蔬菜，因为有的时候我觉得这种蔬菜甜甜的，就是比肉还要好吃。它这个是带皮烤的，好香好香，好甜啊，超甜的。那真的是有点饿了，因为我今天只吃了美珍香，吃了几片猪肉脯，然后吃了一包薯片，吃了一个桃子。我今天就吃了这么多，所以我现在晚上狂饿。所以你们问我晚上怎么减肥的，我就是属于那种我白天吃的其实不怎么多，但我一吃东西我就狂吃。吃烧鸟肯定要吃年糕啦，胖嘟嘟的年糕。我是年糕爱好者，就这种糯米类的年糕什么的我都很喜欢吃。上面还刷了点酱油。其实这种日式年糕，在我怀孕的时候我经常吃，我上面包着那个拉丝的芝士吃的。丁葱鸡肉，大家都说我椒对的很好，我要给你们多对椒。他们家的水平一如既往，和我前几次来的时候水平是一样的，我很欣慰。这家店真的，只要我来杭州，然后有时间都会来吃这家烧鸟。这是我不吃葱的，但它这个葱配这个鸡肉呢，真的是刚刚好，就很解这个鸡肉腻的感觉，然后有股淡淡的清甜味儿。然后这个皮真的好脆好脆，我刚刚咬下去第一口就爆汁了，就很开心。加口辣椒更好吃，要不要？帮我倒点辣椒吧。其实我看到网上很多骂他们家的，就是说什么老板态度很差啊，主要是服务方面的问题。对，然后就说什么等太久啊，这个那个的，然后还有说比较贵的。就其实像我探店，然后像我出去吃东西，我第一个我不打广告，第二个呢，我不是很在意环境和服务，还有那个价格，所以呢，我觉得说只要你好吃，就是能踩在我的点上，让我很开心。你稍微贵那么一丢丢，我也是能够接受的。然后服务的话，你只要把菜能够上到我这儿就可以了，我也不需要你伺候我。你说很多，对，就很多好的服务的店，你像什么新荣记什么的，还收你服务费，那我多冤呢，对不对？这个是鸡腿肉。好好吃。当然了，他们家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很容易漏上，因为他们家店里太忙了。我上次就遇到过这样的问题，就给我们漏上了1、2串什么的。这中间是什么？黄油吗？黄油和这个香菇汤汁，有点咸，这个汤汁。还是很嫩的，烤得刚刚好，香菇烤得好嫩好嫩。这个哈密瓜汽水还挺好喝的。我觉得这老板做事业还挺专一的，反正我每次来都是老板在这儿烤，我估计他每天都在这儿烤。这是和牛寿喜串烧，然后配了一个蛋黄。好好吃，真的是寿喜烧的味道，所以它叫和牛寿喜串烧。中间包的是蔬菜脆脆的，我不知道是什么蔬菜，要口味有口味，要口感有口感，真不错。然后再蘸点生鸡蛋，上鸡翅啦。也好吃，我到现在还没有吃到让我觉得难吃的，这炭火气真的好足啊，吃得出来鸡肉很好，是吧？我来看看大众点评人均多少。为什么我们俩能吃到人均500？为什么要点这么多呢？第一个是因为我饿了，第二个是我也排了一会儿队。对，我觉得
好不容易排到我了，那不得多吃一点。第3点就是因为他太忙了，那如果说你点的少的话，估计你要慢慢的等，然后菜才能来。然后如果我点很多的话，那总归他烤的一批里面有1、2串得是我的，对不对？这是鸡龙骨，好吃。还有骨头的那种香味儿，骨香味儿。我觉得他们家烧鸟的咸淡口味真的做的刚刚好。有的烧鸟店为了突出它那个鸡的原味就太淡了，就基本上等于没有调味了。然后有的店的话，它把握不好那个咸度，就盐撒的有点多，我就觉得很咸，或者说那个酱汁刷的很多的话，我会觉得很甜腻的感觉。还有32成，这个是腿边肉，腿边肉好嫩好嫩。这是鸡生蚝，鸡生蚝真的是肉又紧，但不是很紧的嚼不开的那种，但有很多汁很爆汁的那种。前2天我吃什么来着？我说这个肉太紧了，就说牙口不好的人吃不了。但是它这个肉很紧，但是能咬得开，我就觉得这种肉质真的很棒。这是紫苏鸡胸，鸡胸肉差一点。鸡胸肉有点柴，不要点鸡胸肉。还有25串。太好饭量大！你们来的话，记得一定要提前预约哦，不然你们过来排队的话，要等很久很久。然后就是预定了位子的人会在你前面进来吃。这鸡胸好吃。真的吗？他说这个鸡胸好吃，山葵鸡胸肉。好吃。脱骨雨根肉，好烫。横�48膜，好焦脆的感觉。你让我要和你们说哪串比较好吃，我也真的说不上来。反正我吃每串都觉得挺好吃的，没有什么上下之分。紫苏鸡胸肉稍微差一点，其他都很好吃。这是鸡脚筋和小腿肉。这好吃啊！这里是这个原味，就是甜甜的，汁水很多。这是鸡颈肉，鸡胸筋和之前的尝尝。你看，好吃。他们家生意好到什么程度？很多饮料都卖完了，没有什么饮料选。看一下，这是酱烤腿边肉。刚一直是盐烤的，吃到酱烤的。红葱头的鸡胸肉。红葱头。红葱头。这是小干葱。哦，里面是有个葱。小洋葱。哦，这是内腿肉。这内腿肉好吃，好嫩。这是尖椒鸡肉丸，好烫。挺好吃的，甜甜的。肉真的在流动。网友说聚焦聚得很好，下次不要聚了。然后我们隔壁2个人吃600多，我们俩串吃1000多。这串是鸡心，但是我不吃鸡，你吃吧。怎么样？好吃。好，来总结一下，这家店是非常推荐的。那他们家唯一的缺点的话，就是要提前预约。反正第1轮的话是我们不用排的，第2轮的话你来得晚的话是需要排一会儿的。然后他们家上菜的话有点慢，因为生意太好了，然后也会有搞错的情况。但是他们家还是非常好吃的，这个口味我很爱很爱，毕竟我都来吃这么多次了。然后老板说我们俩饭量太大了，我们俩吃了41串的烧鸟，然后还不包括点了一些鱼啊，还有一些蔬菜之类的。下次的话，我们可能选择工作日来，然后约一下第1轮，这样我们应该能吃的更多一点。因为我们俩今天还没有很好的发挥，因为确实食量上有点大。你们来吃的话，人均应该不会有这么多。反正他某评上写的人均230，我估计稍微吃多一点，人均300多吧，应该是一个正常的人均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